北山社区决定协会为着要让社区的长辈生活会当更加精彩，特别甲红十字会合作，伫咧乐龄学习中心举办一系列的编辑课程，邀请志刚老师来教社区的长辈用塑胶线编做趣味的佚佗物啊。伫简单的手法，嘛互真侪长辈伫咧课程当中是学甲真快乐。大富翁甲二姨的线。老师慢慢详细解说，要如何编辑趣味的作品，适合在做学习的长辈是感觉真趣味，嘛真好耍。跟老师学习才不会吼、哦、在家里无聊啊！啊，来这活动啊，来这边活动很好啊！我们手会当较灵活的啊，跟社区一些长辈。在一起很好啊！这是后山社区发展协会为着要让社区长辈生活更加精彩，还是多元的课程，跟红十字会来合作，在努力学习中心当中开办编辑课程，邀请志刚老师来跟社区长辈利用简单的手法，用塑胶手稿来编辑出趣味的佚佗物啊！最主要是说，我们利用这些相关的资源啊，做一个资源连结。让这些长辈可以学习到他们日常生活中可以运用得到的编制课程，也可以运用在日常生活当中看到大家兴致勃勃的情况，我觉得这个活动很有意义。社区的长辈马龙表示，看起来非常困难的作品，马英在学习了后简单做出作品以外布置出来，还可以在无聊的时阵编辑出更加好耍的佚佗物啊。你看那手边那一块来做的这个树袋呢，要来拗树的都波多啦，啥马龙有啦，真济哈。你看来等下来做嘛，遐嘛这个连接啊都在学做，这特别马龙做好。真好看，服务嘛真好，嘛拢食真好啦，大家拢真心笑啊，快乐快乐。接到便捷课程，和老人动动手、动动脑以外，麦当学习到真济小技巧，运用伫个生活当中，可以退休了后的生活来过个更加精彩。记者李英顺采访报道。